下面的动作是转身撇身锤。一，左脚内扣，右手握拳往下，左手弧形往上，提到额的前面，右拳在腹前。二，右脚抬起，往右前方跨出，同时弓步转腰，右臂抡拳往上，左手下按。三，弓步推掌于胸前。这个动作呢，叫转身撇身锤，这就是撇身锤。这个步法呢，是从弓步开始，扣脚，内扣，然后呢，重心保持在左脚的同时，右脚往右后侧跨出，朝正方向，然后弓步。在做弓步时，不要转腰了再弓，首先是弓步转腰，撇脚，成为右弓步正前方。看清楚了没有？这个手的动作，右手呢变拳，右手变拳，直的下来，身体由斜的转正，但是手不要动，这个手不要跟着身体的转动，手也动了。身体转时，手还是在这里，直的往下，一定要直，不要太往下。左手呢是弧形，提到额的前上方。一、二的时候要记住，一定要脚先出，然后是拳，脚、腰、手，千万不要弓步脚还没有弓就一起走，这就不对了。一定要脚、腰、拳，这样。注意，这个右手呢，抡臂上来，左手下压，抡臂完了以后，击拳了以后，左手往前推，有一个这样的弧度，右拳自然往回抽。放在胯旁，不要放在这里，也不要放在这里，放在胯旁。看清楚了，这个就是撇身锤推掌。我整体再来做一下。下面的动作呢是颈部斑斓锤，我们已经学过了，但是这里呢有个接口动作要注意看清楚。首先坐腿转腰，左手翻掌，同时右拳旋至胸前。再看一下，坐腿，然后颈部扳，斜的方向，拦，正前方，锤，弓步。这个动作我们已经学过了。刚才这个斑斓锤的接口动作一定要上下相随。坐腿，千万不要坐腿了再动手，或者是先动手了，很漂亮，再回来，也不需要这样的花招，也不需要这样的花招，很直接，坐腿转腰，然后扳，
拦、捶。接下去的动作是上步揽雀尾，和以前基本一样。一，左脚尖外摆，同时左手打开，右手向下，左手捧，右手踩，上步右捧，捋，挤，按，这组动作后面和以前完全一样，也是接口不一样。以前左捧是这样的，现在的左捧呢，脚是在前面，两手一样，要注意动作的连贯。再仔细看一下，一、二、三，捋，挤，按。